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在寿山动物园。今天我们在高雄的饭店，叫什么沙的饭店，睡到11点，当然是早上6点有起来吃早餐，吃完早餐我们就开始为什么他们要让我们才睡觉，然后我们12点就出来了。那这两位同学是一个叫爸爸，为什么你看？李嘉欣，你看我们呢？你看我们呢？你照下面的吧。有啊，为什么他们要让我们才看？这样鞋子才不会脏啊。让我们洗脚的。然后我们刚刚逛完的这个鸟园，很多鸟类。爸爸过来。那是孔雀。那我们今天晚上，爸爸，那个时候你不是说我要去看老虎的时候，你不是说你要看一个东西吗？看那个，你说你先看那个东西。